是刚刚列车长的繁星，5月15号，二节站，宜兰的二节站，9:21出发热线。声音零次哦。450发车就花东线向台东的车子，直达用3012面组3006 P 单道不同银行新人机这样连车。在。中里站通过，然后现在换中里站。这个铁中，然后下一站罗东，然后再来是东山，然后新马，说我拍这一整段的。那南洋平原，哇，真的很漂亮哦。不用嘛，教会一列不用嘛，这样。
三站通过。坑溪，坑溪桥通过。这就是这种重力。新马站要准备通过。新马站5月31号正式走入历史，然后暂停客运业务。新马车站，死亡弯道。然后改东山跟苏澳新上下车。另外，因为它离苏澳新太近了，所以我觉得设站真的是有点，北路啊，然后苏澳新走过去还蛮近，到那个新马站还蛮近啊。那如果喜欢那个马站们，多多给我们打几个，来支持一下，麻烦。苏澳新火车站通过410次往超值直达的3000行皮蛋豆腐汤羊先生机场列车，9:29苏澳新站通过。哦，这边往那边问，这是苏澳新。如果下面跟马掌门多多点我们的地方，我们看这就，所以这一个月我如果能尽量跑新马就尽量跑新马，对吧？因为这之后就看不到，他移到新的地方去了，就得被废站，把停办客运业务。5月31号，谢谢各位观众，拜拜。